你下一步准备怎么着啊？就是再见面，再聊，接着聊。我们这除了能聊，也不能干别的。想干啥？没有，我们是这样的，把我们放出去恋爱，砰，有心跳的感觉，然后说心跳了吗？心跳了，心跳了，回来，回来，待两天，没感觉了是吗？没有了，去恋爱，去谈恋爱，有心跳了吗？好像有点，回来，啊，然后呢，就在这天天议论男人，聊男人。只许看不许动，不再动手了。那我们现在已经都聊得秃噜皮了，都秃噜皮了。然后就说现在能不能放我们出去比划比划啊，如果行对吗，我们继续聊，要不行的话那算了嘛。就不能纯在聊的这个层面上，对对吧，得比划了，要是聊得太明白了，比划不好也不行。这比划很重要，确实重要。其实姐姐们很看重比划这个事，太重要了，太重要了。哎，今天就没有男嘉宾过来探个班吗？我可以等3年，我也都等。哦，这个八卦的小心脏真的是，八卦的小心脏。